欢迎收看新闻快讯。柏林消息，德国政府官员透露，德国总理肖兹和法国总统马克宏今天在电话中要求俄罗斯总统普廷立即停止在乌克兰的战争。根据德国政府消息人士，德国和法国要求俄罗斯立即停火，同时坚持任何化解这项危机的方案都必须透过乌克兰和俄国之间的谈判。法国总统府发表声明，证实了电话交涉，并说欧盟各国领导人今天傍晚将在凡尔峰会商讨乌克兰冲突。法国总统府说，三位领导人商定未来几天保持密切联系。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已两周，俄乌外交部长今天在土耳其首都进行面对面会谈。乌克兰外长库列巴表示，停火谈判毫无进展。俄罗斯九日空袭乌克兰南部港市马利波妇幼医院，造成临产妇女等至少17人受伤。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痛斥俄国犯下暴行与种族灭绝，呼吁西方国家更加严厉制裁。美国、英国均谴责俄国。世界卫生组织也证实，乌克兰18处医疗设施遭袭，造成10人死亡和16人受伤。乌克兰官员表示，虽然乌克兰和俄罗斯有停火协议，让民众逃离马利波，但俄军9日仍以火箭攻击马利波妇幼医院，殃及无助母亲与幼儿。地方首长表示，至少17人受伤。该医院儿科完全被摧毁，是乌克兰历史上最黑暗的一天。泽伦斯基再度督促全球伸出援手。泽伦斯基在推特描述遭围困的马利波面临大屠杀，尸体迅速堆叠，当局不得不集体掩埋。他疾呼，世人现在有许多孩子压在碎石堆下，这是暴行。他指出，全球要再当帮凶忽视这种恐惧多久，现在就关闭领空，停止杀戮，你们有权利，但似乎少了人性。他谴责西方盟友拒绝设立俄国战机禁飞区，他呼吁西方对俄国实施更严厉制裁，让俄国毫无机会再继续种族灭绝。华盛顿消息，据报道，因发动机故障，前总统川普搭乘的私人飞机5号晚间紧急迫降路易斯安那州的新奥尔良机场。报道说，川普5号在奥尔良对共和党金主演说后动身前往佛州棕榈滩，但飞机起飞20分钟就发现一个发动机故障，机长因此决定返航。华盛顿邮报报道，机长决定返航时，这架猎鹰900飞机正在墨西哥湾上空，川普、他的幕僚、特勤局、安保人员都在飞机上。消息人士表示，这架故障飞机是一名金主借给川普使用的，幕僚后来又向另一名金主借了飞机，载川普返回佛州。受到供应链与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等因素影响，近期油价一路狂飙，越来越多的民众不得不开始精打细算，使用应用程式查看周边最便宜的加油站。洛杉矶县圣盖博谷地区9日油价基本都是每加仑无铅汽油5-6元之间，但最夸张的是，由于油价涨得太快，出发前查好的价格可能开到加油站时已经涨了。阿罕布拉市的好事多算是其周边区域比较便宜的加油站点，9日中午的普通87号的油价还是 5.19 元，到了下午4时左右就已变成 5.29 元。不过即便如此，仍然排起长长的车龙，影响到周边街道交通。好事多不得不安排3名员工在3个路口指挥交通。一名刚排进加油站区域的驾驶员表示，他从 Fremont 街转进 Commonwealth 街排了20多分钟，现在终于见到站了，估计还要再排几分钟就能轮到。他无奈表示，油价太疯狂，想省点钱只能多排一会儿。